报道。巴基斯坦西北部城市白沙瓦星期三发生严重汽车炸弹爆炸之后，星期四上午戒备森严。一些当地居民认为政府清剿激进分子的攻势导致了血腥的报复行为，对政府的政策表示不满。下面是美国之音的电视报道。在白沙瓦老城一个市场发生的这次爆炸，造成105人死亡，200多人受伤。这是2007年以来杀伤最严重的一次袭击。和以往不同的是，这次袭击针对的完全是平民。不过，目前还没有人宣布对这次袭击负责。这次爆炸发生在美国国务卿克林顿3天巴基斯坦之行的第一天，当时他正在巴基斯坦首都伊斯兰堡同巴基斯坦领导人举行会谈。出于安全方面的考虑，这次访问事先没有宣布。巴基斯坦政府表示，这次爆炸袭击更加坚定了政府在南瓦基里斯坦地区扫荡激进分子的决心。那里是基地组织的据点和全球训练指挥中心。一些当地的民众对政府的行动表示不满。这些都是政府的政策造成的，只要他们改变政策就没事了。他们应该改变对阿富汗和美国的政策。他们为了美国的利益而轰炸自己的地区，所以激进分子会继续发动炸弹袭击，对政府的行动进行报复。一些居民指责政府的行动引起最近的恐怖袭击，他们说政府的行动使全国陷入恐怖之中。现在局面很糟糕，全国都很恐惧。他们希望制止炸弹袭击，因为每个人出去都很害怕，医院、商店、学校都不安全。政府对我们说要有牺牲精神，可是他们要我们做出什么样的牺牲呢？这次爆炸是10月份恐怖袭击在巴基斯坦造成的死亡人数超过300人。美国认为，在边疆地区清剿叛乱分子，对于在巴基斯坦和阿富汗打垮极端势力是非常重要的。